1月13号，日本政府内阁会议决定，在今年春夏期间将福岛核电站的核污水排入大海。消息震惊了周边国家，也遭到日本国民的反对。太平洋岛国对日本政府不负责任的决定提出严厉批评，认为这等同日本向太平洋多国发动核战争。根据日媒报道，在1月13号召开的日本内阁会议决定，今年春夏之际将通过一条长度约为1公里的隧道，将130万吨福岛核废水排入日本近海。这条隧道由福岛核电站的业主方东京电力公司铺设，目前已经完成了80%。深圳卫视特派记者曾前往福岛实地查看。我现在呢是在福岛第一核电站的5号机组内。5号机组当时大海啸发生的时候是没有生产，也没有受到这个清洗，完好无损。那1、2、3号机组呢，跟它是完全是成比例的这个建筑，所以我们可以在这里来看到1、2、3号机组原子核反应堆的这个状况。那这个就是在核反应堆的顶部。那么我这个所处的空间呢是50×50厘米的一个空间。当时1号机和3号机组就是在这个密闭的空间里面，因为海啸的侵袭，然后氢气发生了爆炸，所以整个把这个屋顶都掀翻了。但是2号机组呢，因为当时被海啸击穿了一个洞，反而把空气疏解出去了，所以它没有发生爆炸。深圳卫视注意到，东京电力公司为了避免堆芯融化造成更大的核灾难，向核反应堆注入海水进行冷却。初期的废水直接排进大海，遭媒体曝光后，东京电力公司才建造容器以存放这些污水。由于建造和储存牵涉较大费用，东京电力公司在建造了总容量为137万立方米的储存设施之后，拒绝拨款进行更多的容器建造。这137万立方米的容积将于2023年耗尽。后续核废水的处理问题受到国际社会高度关注。东京电力公司曾提出蒸汽释放和直接排进大海2种方案，但考虑到成本等因素，日本政府做出将核废水直接排进大海的决定。日本福岛核污水进入太平洋将造成全球性的环境安全问题。福岛周边的海洋是全球3大渔场之一的日本渔场的一部分。根据洋流规律，排放之后的57天之内，这些放射性的核污水将扩散至太平洋的过半区域，10年后将蔓延至全球海域。中国外交部此前多次表示，核污染水排海绝非日本一家的私事。中方敦促日方重视国际社会的正当合理诉求，同周边邻国、太平洋岛国等利益攸关方及有关国际机构充分协商，切实以公开、透明、科学、安全的方式处置核污染水。值得注意的是，日本内阁秘书长松野博一在13号的内阁会议后称，日本政府会等国际原子能机构发布综合报告后才开始排放核废水。但据美国媒体消息，国际原子能机构已经私下认可了日本排放核污水的计划。去年11月，国际原子能机构曾就福岛核污水问题对日本进行了5天的检查，其中有2天去到福岛当地。国际原子能机构总干事拉斐尔·马里亚诺·格罗西称，福岛核电站的核污水是一个独特而复杂的案例。他又称，日本政府提出的核污水排放进大海的计划符合全球实践。事实上，国际原子能机构近年来偏心严重，不仅企图对美英通过 AUKUS 向澳大利亚转让核潜艇技术背书，也对日本福岛核污水排海这样的全球性重大涉核放射环境污染事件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受到多国的批评。日本全国渔业协会13号再次发表声明，反对将核污水排入大海。韩国政府13号敦促日本从客观和科学角度出发，以安全且符合国际法和国际标准的方式处理福岛第一核电站核污染水。马绍尔群岛表示，日本的做法是对南太平洋岛国的背叛。知名环保倡导组织 Young Saguaro Pacific 代表10多个太平洋岛国直言，这等于是日本向太平洋岛国发动了核战争。瓦努阿图政治家和活动家莫塔里拉沃阿希尔达利尼向日本建议，如果日方坚持认为排放核污水是安全的，那就把它倒在东京。